没错，因为呢，其实有很多人就是问我说，哎，子萱，你的包头怎么绑的？然后都是女性的观众，但是因为我常常都是做一些像是打游戏啊，都是属于男生观众比较多的，但我就觉得，要听一下女生观众们对我的意见，然后他们就想要看我的美妆啊，然后怎么绑我头发。那我今天就来教一个，先教包头，包头比较简单一点。那我今天就先教你们怎么绑我的包头。那就在我要出门之前呢，我赶紧来绑个包头给大家看。那刚开始呢，一样先把抓出你的刘海，你要的刘海。然后我个人会抓大概这样的量。然后呢，先绑马尾。那你的包头要多高，你的马尾就要多高哦，大家要记得。那因为我都绑很高的包头，所以我的马尾就要绑得非常非常高，就这样子。好，这就是我的高马尾。然后呢？你们只要只需要买一个这种大的，大概50块吧，这个发饰50到100都有，夜市就有卖，有花边，有带花边的发饰。我先随便拿一个示范，我拿黑色的，好，一样绑上马尾，然后呢，直接去卷你那个花边的那个发饰，还没有整齐嘛，没关系，你等一下再拉。我们先第一圈这样，然后把刚刚绑上去的那边先用夹子固定住。然后呢，是不是还可以看到旁边这些东西？没事，你们就把它拉出你要的圆形，你要多大就多大，要大一点就往上拉，因为你这边已经固定住了，所以你可以要拉，不要拉太大力，你就可以拉你要的圆度，你要的大小，所以是我要的圆嘛，我就直接把它再把它最后一次把它固定住。那我通常都用三只夹子，那这个圆就是你们自己去调的，因为就像你今天头发比较少的人也可以弄，因为我头发是属于比较少的。然后我就会在里面夹蓬，但我今天没有夹蓬，所以我就直接绑一颗这个在里面，你就可以让你的那个包包头看起来比较大颗，你不需要头发多，你也不需要头发长，你只需要你头发可以包住它你那颗发饰就可以了。那你也不用这么大颗，如果你不想要这么大颗的话，你就买小一点的这个饰品，就会比较小颗。好啦，那这就是我今天非常不专业的介绍包包头的绑法。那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喜欢，记得按订阅，还有小铃铛打开。或者呢，你们在下方留言告诉我，还想拍我在家里开箱，还是想要看什么主题，都在下面告诉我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。